大家好，欢迎收看娱乐暗流，我是月音。走过寒冬，又见春暖花开。今天的开场白，大家是不是觉得很温馨？没错，今天月音要给大家带来几个好消息，尤其是小鱼通灵传讯，关于黑令旗纪念长椅以及他对粉丝的牵挂，都会触动心底。河南春晚中的纸传纸鹤，是否真的是在传达对于朦胧的哀思呢？相声演员岳云鹏把玩的玩具，于朦胧也曾经把玩过吗？正式的节目开始之前，还请新来的朋友订阅我们的频道娱乐暗流，让我们一起等到天亮，亲眼见证鱼岸昭雪的那一天。今天呢，月音要给大家上一盘娱乐麻辣烫，有几个娱乐消息串在一起，希望大家听下来能够喜欢。先给大家说第一个，河南卫视春晚直播被强行掐断，从流出的节目碎片来看，里边出现不少清晰的具象符号，尤其是那个乘坐在大鱼背上的古风少年，让人联想到于朦胧。除此之外呢，网友还有一个意外的发现，大家看画面细节，电视机上放着的纸鹤和纸船，不知道大家是否还有印象，在马上来财的节目中，豆包 AI 鉴定出的公台上放着的照片，里面的人正是于朦胧。而在这个节目中，同样放着纸鹤和纸船。大家知道，这两样常常是用于祈福、寄托思念、哀思，尤其是纸船的寓意是将祝福的思念送给远方的人。相声演员岳云鹏是土生土长的河南人，节目中他站在电视机前把玩一个玩具。由于很多人是小鱼的路人粉，所以不太熟悉岳云鹏和小鱼原来竟然也有过交集。他和于朦胧曾经一起参加过综艺节目《初入职场的我们》，两个人同进同出，同框的画面非常多。有网友介绍说，岳云鹏手里的那个玩具其实就是小鱼以前玩过的，还比较喜欢。对于这个小发现，如果真的是河南卫视有意而为，那真的是很用心。一个小玩具以及代表思念的纸鹤纸船，都让他们推到了屏幕上。有网友特别感性地说，感激河南卫视以真挚的心灵做出坚定的回响。即使墙内处于高压下，圈内也有人在用自己的方式发声。比如曾经和于朦胧合作过《青春抛物线》的女演员陈心瑜，就发了一段贺岁视频，手里拿着一个小鱼模型说，小鱼快快游，四面八方皆自由。线上网友心有灵犀，顿时弹幕就刷爆了3个字：于朦胧。这说明什么？只要有一个具象的符号，就会瞬间激活网友的热情和想念。还有就是广东卫视的跨年晚会，一只恐龙人偶喊着保护芭比姐姐是我小猛龙的职责。旁边的男演员打趣说，你别叫小猛龙了，你叫小朦胧吧。这个节目同样被于朦胧3个字刷屏。刚才给大家汇总的点点滴滴都在说明一件事，墙内不是铁板一块，黑伞再大也遮不住人们心中的光。从现在的情况看，我们和小鱼是善与善之间的双向奔赴，就如同丙午赤马新年开局，就在接力奔跑驰骋。小鱼的善与真诚在他的身后激起的万丈澎湃，温暖和爱意也从全球各地传来。截至到今天，国际社会为小鱼讨公道的全球联署已经将近77万人。在他离开半年后，于朦胧的名字在很多人的心里已经定格，不会随着外界变化翻过这一页，就像是将他的名字深深地刻在骨子里，刻在了柴米油盐的日常生活里。官方禁娱在民间引起的巨大反弹，虽然目前大陆的网友还没有办法上街抗议，无法在微博上自由地发声，但是他们也在想办法冲破阻碍。最近，一位36岁的广东美食博主开了一家甜品店。大家知道店主给自己的小店起了什么名字吗？就叫萌萌烘焙店。这位美食博主说，他在10年前就非常的喜欢烘焙，但是呢，一直没有勇气把这个喜好当成事业，是于朦胧给了他信心和勇气。他表示以后要带着于朦胧一起做甜品。大家看他们的名片，
上面写着“蒙您厚爱，倍感幸福”。而名片的左边印着于朦胧捧着蛋糕的可爱卡通形象，座右铭就是鼓舞了很多人的朦胧金句：“生而为人，向阳而生。”在这家店里，处处都可以看到小鱼的卡通形象。这家甜品店在网上的宣传片文案很特别，听起来刚柔相济，让善者温馨感动，让恶者如芒在背。影片的主题写着几句话：我们只想要一个真相，一个公道而已。回不去的叫故乡，那个故乡就是我的执念。过年了，你们还在吗？是不是把它给忘了？甚至在情人节，他们写下情人节快乐，萌萌。我没有玫瑰，没有桃花。每一句都在纪念，每一句都是安静到极点的对抗。很多人和这位美食博主一样，拒绝遗忘。这就是中国普通百姓的智慧和坚强。黑伞再大，也只能遮盖一时。那我们就用自己的双手，将心中的月光重塑在面包、蛋糕、我们的生活上，证明它就活在我们的心里。网友用小鱼最喜欢的方式，安静燃起心中的光。墙内网友为于朦胧出征，台湾的网友也很给力。最近有条消息说，范世琦2020年参演的《青青子衿》，原定计划是在3月9号要在台湾的未来戏剧台播出，但是呢，于朦胧的台湾粉丝发起了抗议，甚至写邮件要求抵制。网友们态度很坚决，谁跟范世琦沾边，谁就是帮凶。因为之前曾经流传出了一段视频，疑似是于朦胧在哭喊“范小花救我，我手没劲儿了”，而范小花就是范世琦的绰号。一个事件能够保持这么长时间的热度，说明大家对红色顶级权贵以及内娱资本的黑幕已经忍无可忍。在台湾粉丝的投诉下，未来戏剧台已经撤掉了《青青子衿》，改换为《沉香如屑》。网友们感谢未来戏剧台，说谢谢有良知的业者，知道台湾不是垃圾回收场。我在之前为大家介绍过，在冰岛、英国、法国、澳大利亚都有热心的网友筹款，为小鱼设立纪念长椅。在印尼的国家公园出现了一棵专门为他种下的檀香树。如今啊，这股风潮吹到了北美。在2位热心网友的大力推动下，美国加州知名的艾默瑞威尔玛丽娜帕克即将落成专属于朦胧的纪念长椅。南加州大洛杉矶地区的比佛利山庄也将迎来纪念他的长椅。而在加拿大，一位女网友发起的长椅募资，目前也筹到了35%左右的资金。大家看，从河南卫视的节目细节、广东甜品店、中国商场大投屏、台湾未来戏剧台撤档，再到加州的海岸线，从印尼的檀香树到欧洲的长椅，官方越想掩盖，网友的记忆就越像野草一样，稍有春风就会丛生。最近我还看到一则鼓舞人心的通灵消息，云坊的博主发布了一则贴文，上面说到他的朋友雨恩有能力和小鱼沟通。小鱼通灵说，他谢谢大家在全球的一些地方为他设置的纪念长椅，他在投胎之前都会飞过去坐一坐，在那里感受粉丝和为他伸冤的人们的爱与热情。先前有人问到，是否还要给小鱼继续点蜡烛点灯？小鱼传讯说，点蜡烛是为了帮他解开中共邪灵捆绑他的灵魂的红线，现在他已经自由了，他已经投胎去了，所以他请粉丝们不要耗费金钱，并向大家说谢谢。于恩看到于朦胧以前在天界是琉璃天王，帮助很多人下到地球，因此很多人的心里会留下琉璃天王的一盏灯。当小鱼离世的时候，很多人心中的那盏灯都会亮起来。小鱼之前让大家点灯，其实指的是让大家能够让自己内心善的光芒真正的亮起来。通灵之中，小鱼特别想跟中国的粉丝说，中国现在经济环境正在下滑，挣钱变得困难了。他想告诉中国的瑜伽军，不要再为他花钱做任何事，粉丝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这样花钱会导致生活上的艰苦，他会为粉丝感到心疼与不舍。小鱼知道有很多台湾的朋友到庙里帮他祈福，向神明申冤和申请黑令旗，这让他非常的感动。那么关于黑令旗的事是否对他有效果呢？
小鱼的回复是，就算他不想报仇雪恨，神明也不会饶过那些伤害他的人。因此，黑令旗确实发挥了一定的作用，加速了坏人的因缘果报。通灵中，小鱼传达了一条消息：目前那些害过小鱼的人几乎一半都离世了，另一半也在惶惶不可终日。我在之前的节目中分享过其他的通灵消息，不管是哪一位灵性导师传讯，有一点是一致的。小鱼说他是黑色产业链的受害者，无论粉丝们关不关注，他都要揭露出来，以免再有人受害。如今，小鱼已经回到了有着永恒阳光的地方，但在这个依然有着阴霾的世间，我们仍有责任继续追问真相，保护那些看似微弱的善意，让这些关注的星光照亮更多的人。如果您愿意和我一起点亮星光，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如果您也对小鱼的离世感到痛惜，想为他的名字增加一些热量，欢迎您在评论区留言、点赞和转发，让我们的关注如星火燎原，一起照亮黎明前的黑夜。